拜登他在参加 CNN 的电视节目的时候呢，被民众给问到了，如果台湾遭受到了大陆的攻击，美国会不会来帮助台湾呢？那么拜登给的承诺是会，我们对保护台湾是有所承诺的。只要这个消息一出呢，的确也是震撼了，又掀起了两岸的敏感神经。就有网友讲了，我们又没有北大西洋公约，也没有像是美国跟日本跟韩国一样有所谓的防务协定，那美国真的会来保护我们吗？有人讲了，拜登讲的是有啦，有对台湾有这个承诺了，但是你看他发言讲的是什么？对，遵守的是台湾关系法，支持台湾自我防卫，所以这是不是一种口误呢？对此他是没有再澄清的，所以大家就不免就再回过头来想的是，那所谓的你会保护台湾是怎么样保护法呢？就有专家是这么分析的，他应该不至于会出兵，但是比方说我卖你台湾武器可以吧，我提供你军事训练可以吧，我提供你大陆的资料给你台湾可以吧，但是我美国就是不会出兵，也许他的承诺是这样子的，但不管如何啦，至少这一句话已经让大陆敏感的神经挑动了。你看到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怎么讲的？他警告美国，请不要站在14亿中国人民的对立面。那么他们呢，要开始呢，要11月的视讯呢，要拜登等等之类的，所以到时候会不会变得情况蛮糟糕的，或是蛮敏感的，大家也都在看。那么美国的国防部长呢，奥斯汀也讲了，没有改变对台的政策，一中前提之下来帮助台湾，所以到时候要怎么样帮助台湾，真的是不知道。而其实讲到这样的话，其实不单单只是这个拜登而已，之前的小布希呢，也有提示过类似的。不过当时的话呢，他也是轩然大波嘛，所以后头呢不断的慢慢的修正，所以大家要来想的是，拜登这一句对台湾的保护防护有承诺，到底是不是口误？美国总统拜登上任以来对台湾态度备受关注。21号在有线电视新闻网节目上被问到这一题，他的回答让众人瞪大眼睛。美国对台政策是否出现重大转变 ？That the United States would come to Taiwan's defense if China attacked. Yes, we have a commitment. 难道美国打破长期对两岸战略模糊的方针，走向战略清晰吗？不过事后白宫随即澄清对台政策不变。The president was not announcing any change in our policy, nor has he made a decision to change our policy. There is no change in our policy. Our defense relationship with Taiwan is guided by the Taiwan Relations Act. 拜登公开承诺防卫台湾，陆方反击，别站在十四亿人对立面。不过，拜登两次 say yes 似乎让民进党信心大增，蓝军认为不应过度解读。大错特错，美国永远不会从政。那么这些立委是过度解读，并不要以为这是一个空白的支票，任由台湾领导人填写。其实美国的战略是不是更清楚？我认为其实跟原来是差不多一样，卖我们一些武器，这个是他讲的防卫了，他并没有讲到出兵，他讲的保卫台湾啊，跟美国的出兵其实还有一段很长的距离。虽然美国不会做事不管台湾处境，但自己的国家自己保卫，不应过度期待美国爸爸伸出援手护台湾。接下来，小林佩杰台北采访报道。美国会不会防卫台湾呢？拜登的这一句 yes 引发了很多的揣测。来看看时事评论员赖月谦老师，他是这么讲的。他的看法是啊，拜登讲出这样的话，结果白宫是赶紧出面打脸，说政策都没变，还是遵守一中原则。这让身为领袖却他的发言却没有人相信，他是不是等于是第二个川普了呢？让他的团队，还有他的对手中国大陆，还有第三方。都会感觉到很困惑，因为他的团队就不知道说拜登他的这个老板，他到底真正的意思是已经要从这个模糊战略转向清晰战略了。对，那如果是模糊的战略，就是说我没有说我一定会来保护你，但我也没有说我不会来保护你，这个叫做模糊战略。清晰战略就是我一定会保护你，这是我的承诺。对，而拜登在讲这句话的时候是很从容的。他不是被记者堵，然后来不及，时间不够，然后突然间回答。不是，他不是。你看他在台上，他是有很充裕的时间去思考，还插着口袋呢。对，因为年轻人提问了，对，然后给他的充分的时间思考，他很从容的在回答，所以他这个是经过思考，而他经过思考以后一讲出来的话，等于是把过去的模糊战略转向清晰战略。其实这个部分里面会引起很大的问题。因为大陆这边他一定会去好好的判断。那也就是说，由于中美已经没有任何互信了，
那中美没有互信，这个总统讲了一个真心话，大游戏。就是我们现在来玩一个游戏，叫做什么真心话大冒险。大冒险啊，对，我们要玩一个真心话大冒险。这个总统竟然玩一个大冒险的游戏，就是我会防御台湾。所以对大陆来说，或是俄罗斯，他们很多国家，他已经会开始进入分析，说哦，原来你们在内部里面可能有秘密的一些判断是要进行什么什么什么。那这样的话，他的整个国家的战略跟地位跟方式都会转变。换言之，也就是说，美国从可以变成朋友的，或是不是朋友也不是敌人，但是现在已经是一个敌人。那也就是说，要用以对手、以敌人的角度来去思考。换言之，也就是大陆现在要思考的就是，那未来跟美国要直接交战，或者是在全方位跟美国要直接对抗的可能性已经越来越大了。也就是说，不只是在军事上要对抗，在经济上、在科技上、在文化上、在政治动员上、在国际的朋友体系、价值观各方面，要全方位的动员，全方位的战争。我觉得这个部分里面会有一个大战略的一个调整，好，因为目前两边没有任何政治关，没有任何信任关系了。但是问题就在于，对台湾来讲，伤害很大的地方是，特别是对民进党蔡英文伤害更大的地方。伤害更大的。民进党很开心吧？错，因为伤害更大的是，拜登已经很明确的说我会防卫台湾。对呀。结果白宫说，我的政策都没变，又从清晰转为模糊，转为模糊的意思也就是我不会防卫台湾，也就已经不是说我会也，我不是不会，是未必的，对，是没有。我觉得当拜登说我一定会防卫台湾，白宫拉回来说，我不一定会防卫台湾，可是严格上的意思就是我不会防卫台湾，那这个对于台独来讲，或是对民进党来说的话，那伤害更大了。那你早要拉回来，你就不要讲嘛。那等到下一次又会有机会，拜登又会说我会防卫台湾啦。反正每次都可以这样子。那弄来弄去以后，就没有人搞清楚你到底在想什么。你美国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的领袖到底是一言九鼎，还是说那个跟川普一样了？那也就是，那你就是第二个川普了嘛？